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呢，我们要来聊一个我觉得超酷的东西，它可能会完完全全颠覆你对市场投资的看法。这个东西叫做复杂科学。哎，你是不是也听腻了那种低买高卖啊，跟着专家走这种有点太简单的建议？如果你想找一个真正能帮助你理解市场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的框架，那今天这集你真的要看下去。好，我们就直接来问这个可能也是你心里想了很久的问题：为什么市场真的总是这么难预测？对不对？你可能听过很多说法是资讯不对称啊，或者是有人在背后操盘啊，怪那些主力大户。这些说法不能说没道理，但你有没有一种感觉，就是他们好像还是没办法解释为什么市场常常会那样说变就变，那种突如其来的崩盘或暴涨？问题的根源呢，可能比我们想象的要来得更深沉。因为真正的答案它不是什么藏起来的秘密公式，也不是什么内线消息。真正的答案其实是需要我们换一副眼睛，换一个全新的视角来看待。怎么说呢？就是我们不能再把市场想象成一台冷冰冰的、可以被拆解、可以被预测的机器了。不，它更像是一个活生生的、会呼吸、会学习、会自己长大的生态系。好，那接下来的内容我们会这样走。首先，我们会先来看看复杂性这个新视角，接着带你了解市场运作的4大定律，然后把这些定律变成一套实用的演化策略。最后，我们来聊聊到底该怎么在这片复杂之海中航行。好的，第一部分用一个新的镜头来看，也就是复杂性。副标题说得很清楚，市场不是一部机器，它是一个复杂适应系统。这听起来很学术，对不对？没关系，你把它想象成一座热带雨林就好了。你看，雨林里面有各式各样的生物，对吧？他们就是市场里的投资者，大家在这里面互动、竞争，有时候也合作。然后整个生态系，也就是整个市场，它会不断的学习、不断的改变、不断的演化，所以它天生就充满了不确定性。好，那我们接下来就要问了，这个市场生态系它到底遵循哪些游戏规则，或者说是自然法则在运作呢？接下来我们就要来一个一个拆解支配这个系统的4个基本定律。这4个定律可以说就是我们今天要送给你的这个全新工具箱里面最重要的饲养工具。好，第一条定律叫做自组织，它的概念其实很简单，就是秩序的形成并不需要一个总司令在上面发号施令。什么意思呢？市场里面的趋势啊、结构啊，并不是谁设计好的，他们是从成千上万、无数个投资者他们彼此之间的买卖互动之中自己长出来的。这个概念最好的例子就是蚂蚁。你看，一个蚁窝里面根本没有什么蚂蚁总司令，对不对？没有一只蚂蚁在指挥大家说，往左走，往右走。但他们就是透过一些很简单的互动规则，像是跟着前面蚂蚁留下的费罗蒙，结果呢，整个蚁群竟然就能够自动自发地找出到食物的最短路径，超神奇的吧？市场完全就是这么一回事。一波多头市场，也就是牛市，是怎么来的？它绝对不是某个大户或政府喊一声涨就来的，它其实是无数投资人他们集体信心的结果，是大家一起供出来的。所以你看，自组织这条定律给我们的第一个重要启示是什么？就是与其你整天在那边猜背后是不是有什么黑手在操控，不如把力气花在观察整个群体行为它所形成的那个势，也就是趋势。说白了，顺势而为永远比你想要去当那个带头的逆势操作的人来得更有效，也更省力，对吧？好，接着来看第2定律，涌现。这个词听起来是有点悬了，但其实它的概念很直观。简单说就是整体大于部分的总和。在市场里，这代表什么？代表当无数投资人的想法、信念慢慢汇集成一种共识的时候，这个共识本身就会变成一股超级强大、可以推动市场的力量。我们可以拿大脑的意识来比喻。你看我们的意识是从脑袋里几亿个神经元的互动中涌现出来的。你单独拿出一个神经元来看，它有意识吗？没有。但把它们全部放在一起互动，意识就出现了。市场也是一样的道理，
市场的共识是从无数个交易者的买卖互动中浮现出来的，最后它就变成一个非常强大的趋势讯号。所以，这给我们的投资启示就非常非常直接了。市场的集体共识就是你能找到最强的趋势讯号，没有之一。为什么？因为当有够多的人都相信某件事会发生的时候，他们就会采取行动。结果呢，他们的集体行动反而就真的让这件事发生了。这就是所谓的自我实现的预言。再来，第三定律，非线性。这个概念简单讲，就是小小的原因可能引发不成比例的巨大的结果。我们常常听到的那个词蝴蝶效应就是最好的例子。而这个非线性也正是市场为什么会剧烈波动的真正源头。这个概念啊，在市场里真的到处都是。你看，理论上啊，亚马逊雨林的一只蝴蝶拍拍翅膀，最后可能在德州搞出一场飓风，听起来很夸张，但在市场上这种事天天发生。比如说 Elon Musk 随手发一则推特，一个看起来这么小的动作，结果呢，可能就让某个加密货币在一夜之间市值崩盘，人间蒸发。这就是最经典的非线性冲击。既然我们永远都没办法准确预测下一只黑天鹅什么时候会飞出来，那聪明的策略是什么？我们就应该把焦点从预测天气转移到打造一艘更坚固的船。这句话很重要哦，关键不在于追求完美的预测，那是不可能的。关键在于你能不能设计出一个系统，让它不管遇到多大的风浪都能够撑得住。好，最后一个，第四定律，适应性。这条定律告诉我们一件事：市场是活的，它会学习，会进化，它会去观察投资人的行为，然后做出反应。这就导致一个很残酷的现实，那就是今天你觉得超好用的一个方法，可能到了明天、后天，它就完全没用了。这其实就跟生物演化一模一样。你想想，当一个物种演化出某个超强的生存优势，那其他的物种和整个环境是不是也会跟着改变？市场也是啊。当一个很赚钱的交易策略，或是一个很准的技术指标被越来越多人发现，越来越多人开始用，会发生什么事？它的超额利润就会被大家分食掉，然后市场的结构也会因此改变。最后的结果就是，这个原本很神的指标，就慢慢的失效了。所以啊，这里的核心心法就出来了。一个固定不变的僵化的策略，它最终的命运就是被淘汰。只有那种会不断学习、不断调整的策略，才能活下来。换句话说，你的投资策略本身就必须要像市场一样，是一个会不断进化的生命体。OK， 到这里我们已经分别了解了自组织、涌现、非线性还有适应性这四大定律。那接下来最关键的一步就来了，我们要怎么把这四个看起来有点抽象的定律，整合成一套可以实际操作的连贯的投资哲学呢？大家看这张表，我觉得这张表总结得非常好，它就像一张市场的生命结构图，它很清楚地告诉我们，市场真的就像一个活生生的有机体。你看，自组织就像是它体内各个器官的协调合作，最后形成的趋势。涌现呢，就像是它的意识产生的市场共识；非线性就像是它遇到病毒时的免疫反应，会带来剧烈的波动跟崩盘；而适应性就是它整个生命的演化机制，驱动着所有策略跟着一起演进。好，那讲了这么多，具体的行动指南到底是什么？来，这里有4个最重要的原则。第一，观察趋势而不是去预测，别再猜了，让市场自己告诉你方向在哪。第二，分散而不是集中，你要打造一个盾牌去对抗那种突如其来的非线性风险。第三，保持弹性，你的投资组合本身就必须是一个会适应、会调整的系统。最后第4点也是最重要的，建立反馈回路，你要很诚实的去记录、去检讨、去修正你的每一个决策，这样你才能跟着市场一起进化。好，这就带我们来到最后的总结了，在复杂之海中航行。我想这个标题已经把核心精神都讲完了。我们的目标真的不需要去当一个神准的气象预报员，去预测这片复杂海洋上的天气。我们的目标是成为一个优秀的造船师，去打造一艘够坚固、够有弹性的船，让它不管遇到什么样的风浪，都能安然度过。最后，我想用这句话来作为今天的结尾：
市场它从来不会屈服于那些自以为聪明的人，它只会奖励那些真正愿意学习、愿意适应，也愿意谦卑观察的人。我想这或许就是复杂科学带给我们所有投资人最重要的一堂课。那么你呢？你准备好成为后者了吗？